大家好，我是5年5班12号沈同耀。今天我要为大家介绍的是高美湿地。位在大甲溪出海口的高美湿地，在高美湿地自行车道依着海风石层，走上连接着河流与大海的木栈道，细细观察行进路上的可爱动物，踏着因潮汐轮回而有不同深浅的淡咸海水搅和的泥巴。夕阳余晖下与家人共游，与情人约会，成排风车成为浪漫背景。高美湿地的美，绝对会成为脑海中那一段最复刻的回忆。看，那边有很多人呢，我们一起去看看吧。高美湿地，也就是高美野生动物保护区，是台湾西岸一处生态保护区，位于台中市清水区西侧，包括大甲溪出海口，综合淡水注水与潮汐交替所构成的海岸湿地。其前身原为海水浴场，从日治时期开始，海水浴场一直是游客夏日的休闲胜地。民国56年建造了高美灯塔，使高美海水浴场的游客量达到巅峰。自从台中港北岸沙堤筑起，大甲溪夹带泥沙于此，高美海水浴场泥沙渐渐堆积，导致游客逐渐减少。在不得已的情况下，只好宣告关闭，却也因此逐渐堆积成漂飞沙地带，造就了今天丰富的高美湿地。高美湿地位于大甲溪出海口南侧，广达1500公顷的高美湿地，拥有丰富的天然资源，含沙量高又临近河口区，因此食物链丰富又完整。是国内少数几处燕鸭集体繁殖区，存在高美湿地栖息的鸟类有多达120余种，是重要生态保育区。目前已逐渐取代大肚溪口，成为喜好赏鸟人士的新兴赏线。高美湿地虽然面积不大，但由于泥质及沙质滩地兼具，拥有草泽区、沙地、泥滩、低潮区等多种栖息地类型，加上与河口沼泽地带镶嵌在一起，高美湿地拥有了比其他湿地更多更丰富的生物物种。高美湿地的周边景点有高美灯塔、高美风车大道、清水眷村文化园区、大甲镇南宫、梧溪渔港以及鳌峰山运动公园。如果有来到高美湿地，也可以到这些地方走走看看哦。今天来到高美湿地，感受着徐徐的风，看着满地乱跑的招潮蟹，让我心生愉悦。唯一可惜的是，今天穿布鞋，没办法下去玩水，只好下一次再来满足这个愿望。希望大家可以保护好这边的生态，让以后的每个人都能继续看到高美湿地的美。